南京博物院向世人展示了什么叫人性的恶，什么叫傲慢无礼，什么叫坚守自盗。一幅画半生纠葛，捐赠的是孙子，被捐赠的是大爷。尽管南京博物院事件官方宣告已经出来了，明确了相关文物是被违规调拨出售的核心事实，但是也回避了一些公众非常关心的问题。2025年12月17日南博也就曾经做出过回应，称报道提及的5幅争议画作在1961年和1964年前后2次被专家组鉴定为伪作。所以呢，到底是真迹还是伪作呢？官方调查没有做出解释。如果是假的话，为什么没有第一时间通知捐赠人，或者是退还给捐赠人？为什么直到半个世纪拍卖了才说是假的？我觉得一个正常小孩都不太能编出这种理由。那大家看一下这张发票严格来说是南博自己伪造的发票。首先，官方的通报是江南春图卷实际交易发生在1997年，但发票上面写的是2001年。其次，官方通报的是江南春图标卷价2万5，工作人员将其篡改成2500，再安排陈某某以9折购买，但是发票上面的交易金额却是6800块钱。那再有，也是最重要的发票上的购买人写的是顾客。但是国家明确规定，文物商品买卖所有人必须填写真实姓名，好吧？国家的话你也不听是吧？所以大家明白了最大的讽刺是什么吗？南博一边说捐赠文物是假的，一边自己在伪造发票。他造假是他自己。看来这伪造的发票背后都是心虚和欺骗。有一说一南京博物院内部也不都烂透了。2008年呢，南博退休职工郭典礼联合42名南博职工实名举报原院长徐湖平指控其违规调拨、倒卖文物、私设小金库、利益输送等等等。但举报材料送上去后石沉大海。怎么倒卖的呢？先是动用权力将文物鉴定为赝品，再将文物转到自己主管的文物总店，最后将文物倒卖给自己的亲属、商人和文物贩子。这不就是坚守自盗吗？这个成语用的真好。还有更离谱的呢，就是除了2008年，南博内部员工还在2012年、2018年到2024年之间多次向有关部门举报，但是都无疾而终。所以内部员工都举报了，但是有关部门你没有任何行动是不是监管出了大问题？又或者存在层层包庇？忍不住问一句举报了近20年都被压了下来，背后的力量是该多大呀？这事儿呢，往回说半个世纪，1959年。庞增和，也就是晚清著名收藏家庞来臣之孙，代表家族将137件珍贵文物书画无偿捐赠给南京博物馆。这是给你博物院吗？这是给国家的，对不对？其中就包括了明代大师的这个江南春珍品。但没有想到的是，捐赠完成之后，南博成了大爷，他自己成了真孙子。前面说了，1961年和1964年，江南春等5件被所谓专家组鉴定为伪作的真迹，既没有还给捐赠方，也没有通知捐赠方拿回去。在之后的半个世纪里呢，庞家跟南京博物院还闹出了很多不愉快。总之就是没捐赠前南博是百般殷勤各种谄媚。但捐赠以后呢，庞家遭到了冷遇，甚至说每次去办公室的时候都被晾在办公室外无人接待，中间还发生过几次诉讼问题。那2006年，时任院长徐湖平把庞家无偿捐赠的画作说是主动希望捐卖。2014年，在一篇官方纪念文章中，南博公开嘲讽庞家子孙败落到卖画为生，引发名誉权诉讼。这事干的真是。再就是2025年5月，庞家发现自己捐赠的江南春出现在了拍卖展上，估价8800万元2025年6月，庞家发现有5件捐赠文物失踪，要求核验文物，但遭到了南博的拒绝，理由是不是捐赠本人没有资格。再有就是去年12月，南博出面回应，轻飘飘的说那5件都是伪作，早就按规定划拨调剂了。你捐了5件文物很热心的给了国家，对方说你是假的，关键是我想怎么处理怎么处理，跟你没关系了。你是不是会觉得很憋屈，对不对？还有公平正义吗？还有法律吗？话没了，自己的名誉还遭到了侮辱，对捐赠人缺乏任何的尊重，你说气不气？真的，这件事到目前为止真的太荒唐了，简直是一个长达半世纪的大型真人荒诞主义戏剧。尽管官方给出了调查结果，证实了那5幅画作被违规调拨出售，24人移交司法机关，但是这件事绝对不应该到此结束。一件捐赠，半生纠葛，这么简单一件事，竟要打那么多官司，纠缠那么多年。如果不是这次上热搜，全民关注了，可能还真就不了了之了。我们国家这么多文物，是不是有很多文物都被这样搞了呢？最后我想说，南博这样的恶行到底是个人现象，还是系统内部的顽疾？除了这5件文物之外，其他文物有没有类似的遭遇？就像他们那个镇馆之宝，那大家可以去看一看。别道什么歉了，道歉是最廉价的，践踏了捐赠者的善意，破坏了文物保护的底线，抹黑了整个文博系统，甚至会为我们中华的文明延续带来灭顶之灾。所以这件事情应该把漏洞堵上，让文物重新回归它璀璨的价值。